这一季临时约饭，少吃几个点心，少吃几个火锅，多去探一些不同菜色料理，还有分享一些就是我曾经就是蛮喜欢的一些餐厅。这一季临时约饭，其实我比较是希望听更多 chef 们的 bullshit， 他就期待拍多点视频的。就是 Benson 那些 bullshit， 我现在还记得最印象深刻的就是那个，我跟他去吃 cheesecake， 他就说。啊，普通的 cheesecake 就像广东人吃白灼虾一样，要白灼那只虾。我每次听这些，你配酱油也好，配麻酱也好，但虾还是白灼，就跟 cheesecake 一样，对吧？原味的 cheesecake 不是跟 cheesecake 一样，是跟那家 cheesecake 不太一样。去年的视频看到，应该都认识了新的小伙伴，摄影师大肉小姐姐。住在 Richmond 这附近嘛，所以我还是比较期待说去想试一下除了亚洲菜之外的菜系。非洲菜，非洲菜可以吗？有在那个 Robson 后面的。我知道有一家地中海菜，我听上去地中海菜多着呢。不过你们两个是第一次见面的吗？Yeah, 对啊，我第一次是在那个向日葵那一期啊。我第一次见是在健身餐，不是你们的。Which one？哪一个？被人喷睡到那个。那这个呢？说好不回来的。对，我回来了。然后这一期我比较期待的就是吃一些，温哥华新开的一些餐厅。没有新开的餐厅 ？No， 没有吗？现在哪里有新开餐厅 ？Oh crap！ 其实我觉得临时约饭少了我们也有事，但是临时约饭少了 Thomas 是可以把这个名字换掉的，因为每次都是因为约他真的得临时约的。像我们这个今天我等下去吃的饭店也是临时约他的。约了很久之后，到了前一天才回复我们。对，我一直以来都有这个问题，所以其实少了我没什么，少了他才不能叫临时约饭。感谢收看本期节目。如果喜欢本期的视频，Like, Subscribe and Comment below。